啊！今天这位粉丝居然只有60万的存款了，而且他的仓库居然比我的都还干净啊！暂辈子不左，坏了，这下连7图都进不去了，这怎么办呀？只能来体验一下我们高手俱乐部的护航了，兄弟们！直接掏出我们的手机，直接点护航，顺便帮你们测评一下高手俱乐部的打手究竟行不行。下单之后呢，也是联系客服，也是非常快啊，打手也是加我们了。好，我是高手俱乐部熊猫，很高兴为你服务。高手俱乐部老大，这边送你把机密密库。我点的是7图1000万啊，也是送6套和一把随机金枪啊，看看送的是什么枪。金色密库，空心弹头。这里呢，战备也是直接拉满，我们直接7图。启动，就让打手来就行了，我什么都不用干，兄弟们。打手呢，一上来也是直接选择猛攻啊！1000万的护航单就是按照每把游戏结束的收益图来算的，只要收益图没有打够1000万，那是绝对不会结单的。捡不下了呀，背包满了，我这把也是赚了330万啊！呀，直接被战爆，好了，谢谢。这不直接起飞了吗？老板脸。完了，打手快过来护驾，打手，快来！好问题，好吧，有保镖在，咱们就是随便玩，听到没？417.8万 later， 很快啊，这个1000万的护航也是打完了，现在正在1图送装备啊，连续开了4、5局才给我把所有装备送完，这也是来到了1500万的存款啊，外加满仓库的这些头甲背包，全给他卖了，这里显示是1000万，看到没？1150万，外加1500万的变卖物，加起来就是2500万，这个绝对真实啊，兄弟们，不掺杂一点剧本的，老铁们，绝对真实的测评，他们都不知道我是谁。